你认为如何啊？如果我变成人类，我就不能再见到我爸爸跟姐姐了。没错，但是你将得到你的爱人。生命里充满了困难的选择，是不是？哦，对了，我差点忘了，我们还没有讨论代价。你总不能只会要求而不吃付出吧？可是我什么都没有。我要求的不多，只不过是一点点，你甚至不会感觉。我所想要的是你的声音。我的声音。你明白了吗，亲爱的？不再说话，唱歌，发声了。可是我没有声音，我怎么能？你有你的外表，美丽的脸孔，而且别忘了最重要的一点，身体语言。爱上的人类不爱聒噪女孩，多话的女孩会叫人害怕。宁愿那些女孩不会说话，你想想看，一个女孩嘴巴不停，那会有多烦？听我说，男人喜欢有内涵的女人，而不是只有美丽的脸孔。最好能时刻安静，而又能有羞耻心，用这招抓住心爱的男人。想想看，你可怜的灵魂，快决定。别再犹豫，请你快做决定。我很忙碌，不能跟你耗。我要的不多，只是声音。你那可怜的灵魂，痛苦、迷惑，想要拥有爱情，要肯付出才会有收获。先来个深深呼吸，再把阴间慢慢吐出来。护身袈裟，我终于拿到了。这海底帝王吻，你这可怜的。如果是如果快让海底地红吹起 Princess Glossitis It Max Laryngitis 请快点显灵现在唱继续唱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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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